钓鱼佬不专心钓鱼，却跑来修仙世界装大佬。只见他拿出一根螺纹钢，瞬间惊呆了一旁的古代修士。当真巧思啊！但是这做工，试问整个修仙界有几个炼器师能炼制？你们找我有什么事？此来是请前辈出手，帮表侄女摆平一桩逼婚。不去，这种逼婚戏码搞不好要见血。若前辈肯出手，月儿愿奉上5块灵石作为报酬。以身相许也不行，赶紧掉头。对方仅仅炼气5层，难道前辈要与偌大的灵石失之交臂吗？炼气5层而已嘛。李建国顿时眸子一亮，当是什么难啃的骨头，原来是只5层菜狗，简直妥妥的送分题。他叫什么名字？这活我包圆了。他叫王富贵，在灵鱼阁的一个饭腿子。以往李上仙最痛恨欺软怕硬之人，但不知不觉中，自己似乎也成为了这样的人。掌柜的，这什么鱼？10块灵石拿来吧。我靠，我只是问问。什么？鱼都敲了，你只是问问？阁下莫非也是穿越者？居然熟知鱼贩的套路？胡诌什么？鱼死掏钱，这是规矩。你该不会是个穷逼吧？不等王掌柜说完，李建国直接拿出一沓灵石，晃荡那么一下，直接将敛气4层的威压散发到极致。得好好坑这愣头青一把。掌柜的，把你店里最好的灵鱼拿出来。道友好眼光，一眼相中上品巨鲫鱼，15灵啊，不对，150灵石您带走。给我打个15折。是15折。是我听错还是你疯了？这里是250，不用找了。破天的富贵要来了吗？你们2个先别出来，有大鱼上钩。前辈的意思是？6层大修士做事需要跟你汇报吗？这小子竟然真的在修炼，完全不清楚世道艰险的吗？小子，我看上你的储物袋了。真不是人，前脚刚卖我巨气，后脚就要抢回去吗？很好，既然识破了我的身份，意味着命也丢了。让你装逼！你这个老六，竟然隐藏修为！你不要脸，居然对5层弱者用爆炸符，贼子敢尔！就在这时，一根青棍直接穿透王富贵，番茄汁瞬间洒了一地。这突然起来的变故，让李建国心头发毛。长青洞府分布图，如此珍贵之物，居然在这里遇到！我靠，炼气7层，来截胡储物袋的吗？行了，你小子也别演了，你以为瞒得过老夫吗？道友，这是何意？之前你在灵鱼阁出手阔绰，不就是为了钓大鱼吗？倘若我催动噬灵秘术，尚有一战之力，是战还是逃？既然如此，不知道有打算如何？那当然是被窝里放屁，独吞了你的储物袋。给你，接着。这样吧，老夫退让一步，聚气鱼归你，其他的归我。你这叫退让一步，打劫都打出通情达理了。莫非前辈修炼了面皮功法？哼，老夫已经给足台阶下，这是你自寻死路。好强的法宝，不管了。
西灵焰，这是适龄秘术，一眨眼法宝变废铁。我要这铁棒有何用？清泉老人神色踌躇，身形开始缓缓后退，有了暂时撤退的打算。告辞。这老东西身上可是有2个储物袋，不能让他就这样走了。你受伤了？并没有，发动西灵焰代价非常小。年纪一大，人就总是犯糊涂。小子不过炼气6层，发动如此威能的秘术，恐怕已是强弩之末。小子装得不错，差点被你吓着。西灵焰，你他喵的演我！机关鸟出，美人照镜，打鱼棒法，前辈快退！我就说前辈不凡，越级杀敌那是修仙世家天骄才有的局面。加起来不过20灵石，好在王富贵的灵鱼大有用处。20灵石并非小数目了，足够世家子弟1年的资源开销。灵石是小，那张升仙大会的门票才是此次的关键。很值钱吗？那可是进入修仙宗门的唯一途径，是散修界的硬货呀。找个机会卖了。2位还不久，要留下来吃夜宵不成？前辈，月儿略懂炼气，不若帮您练练这根法宝。练坏了照价赔。难道前辈是想要依赖这些灵鱼突破炼气7层吗？没错，灵鱼终有用完日，唐清外围的灵气已然无法支撑7层之后的修炼。你的意思是？前辈，您该换个更好的地方，否则难有寸进。小的愿做开路灵犬。我有地图在手，不需要灵犬，都给我滚！燃烧，燃烧，燃烧，用你的声音。